圆月固然令人沉醉，只是照耀下的诸般繁华，在热烈之后，不过百无聊赖。你或许听过我的名字，但现在我只是一介歌者。静下来，去感受空气中的旋律，将不协和的音程纠正。还是静不下来吗？刺耳的噪音，再见。若是听不懂乐法，我也略懂一些枪法。盘桓不去的宿命，萦绕耳畔的喝彩，永别。道个别吧，自此星月诞生。流星划过天际，海浪拍打礁石，自然的音符合奏出脱俗的曲目。我已经找到了我的愿望，管理员的愿望是什么呢？